安达
老子，莫非啊，这样再送的财神，你我是自己留着吧？姐姐，妈妈那边这个月的八十银子，我已给你付了。姐姐，这怎么舍得你？王子，我编来的啊！哎呀！我要为他多拜些银两，你老姐姐都费心了，是吗？姐姐，你呀，翠妹子，你看我家姐姐的香炉袋都已经完了。四妹，你是秋衣送了，干的黄灰了。其实你心意已决，那我也就不说了。啊，那我先走了。哎，四妹，这手指你还是留着应急，买只牛酸菜吧。姐姐，这牛酸菜是我爹爹留下的唯一一份，我岂能变卖呀？哎，但愿你怎能心愿得遂。姐姐，啊，那我走了。姐姐慢走。舅妹，事还不早了，快三更天了，叫你姐夫来问谁吧。姐姐，还更问不到你，姐夫刚才说在都也正结果嘞。啊，哎，舅妹，帘子盖拿好了吗？拿好了，拿好了，那快倒在碗里，你姐夫过来，谁要吃的？姐夫完了月来，倒得早了，岂不要冷了？哎呀。你姐夫一过来就要吃，啥不早些到？不是要烫了你姐夫吗？姐夫一下子不过来，脸子更冷了，岂不要冷坏姐夫？呀，你这丫头冷了吗？在你呀，姐姐，你想的真醉吧？去吧，姐夫出来。水不脏了，王啊，王啊，娘子少得小生来了，
怎么还不睡呀？几个不睡，我家姐姐怎么还睡得了？哎呀，去吧。娘子，你在做什么？做三心就会狂欢，我就会狂，我就会狂，我睡不去。哎呀，忘了，是一双棉麻子。是谁做的？你想，我这点神做的吗？我也有了许多麻子，你又做它何用啊？你过去生意用功，谁了关系？两配是让大人。行行行，我在方大夫那里取得雅芳。雅芳，他说此命在发，空落此言。我想你只要上京赴考，可不能再三关了，需要面貌无害才。穷怕
是娘子为母怀问的香炉的娘子，不免在母身的香炉带上一束一束的束。谁曾与菩提岁第一莲子恩是配，他念创功造贵死，是这样说来我也在相思情，卷作君心为妻呀，
会是与贵英结为夫妇是不便再再去此番唐进赴考舍得告终定着贵英进京同向勇往成为此时永图大王上云峰娘子，娘子，娘子，
要叫长元公。启禀长元公，求亲的臣啊又来了。哎呀，怎么又来了？你还是与我一样的威风。哦，长元驾于糟糠之妻，亲自不必应允，各位大人好意，长元心领。啊，真是。哎呀，少爷真是好样的大丈夫也。礼部之郎张大人姑父。礼部张大人，哦，速速有请。是，张大人有请。哈哈哈哈哈哈！啊，见物。哦，下官少来拜贺，请长元公施财。有生贞观老张大人有旨驾临，请，哦，请。恭喜长元公，三喜临门。三喜，长元公辛苦得中哪一喜？朝中王位大臣正想与长元公提起亲，今自号哪儿喜？长元公不及赵康，亦以为及亲子，臣聘告急，令老上相都为之敬佩。一将儿女领至小弟训配长元公乃三喜也。杜梦老人相敬爱，有甚关敬不行？这是老人相继子有生家有赵康，我国万将领至小弟虚配有生，这是老人相爱才心切，他放置长元公之妻，并非名门千金，此才为长元公苦心哟。苦少中大圣的父神出身昏迷，罪不少，我只枉亏一生呐。可是投入风尘的恰无有啊。堂堂辛苦长元，进去那样名苦行烟花女子为妻，此事倘他配身自消，长元公你的脸面无存。老圣相爱才是命，不成长元公难堪，不害宁下官前来提亲，万望长元公因运为好啊。下堂，堂恩女，女骂名啊！
还起谁我命苦亡，他原是苏相门的念得的好穷才，我与他患难相逢曾匹配，并且再去报应该青菜，他早晨磨出心难改，真佩你天子门生还官财，此时杀败万岁知道了，将长文公贬下了凤凰台，那时今你功不成名不就，不为你成年欢畅把心开，怎地得在江堂前做成功，与林子小姐配和谐，相府门庭同四海，亲人千载的良机，此难在长元宫啊！你错过了机会，要悔呀！
常员工，你还是以命为好啊，大嫂。这次也平安爱你做亲戚，匆忙之中无有行为呀。哎，这要算的，哎，不是最好的平安吗？那要算的、哎哦、老圣像家中金银之宝堆积之上，哎，并不在乎常员工聘礼的轻松，哎，是此就是此定下了告辞。大嫂，大嫂，大嫂，正是船到江心马林烟草，黄葵子奔心肠，既是休说，何苦还称他为娘子啊？哎，还是称他一声贵人姐吧。一封信寄予明匡，教育教子女娘昂，既是王妃良心伤，我也是八婆贪着贪污功名天人不能扛，脸着脸烟花女难配常元郎，阿叔名字二八两，说王妃不能转雷阳，念他与我两年恩爱，待我在地上小死一生。一莲子愿意归，须将不应愿忘愧，只因教在张对绿，正向穷绿有余在。王正那里，王正那里，少爷，这里有书信一封，阿叔宁子二八两，说着送往来养教育明苦他、啊、哦，真是这少妇人进京、啊、真是，哎呀，这就好了，这就好了，老奴即刻启程、啊、少爷还有什么话要老奴转告少妇人的？心里写的明白的了，是我多问，是我多问了。西北上员工来养家属道，下属生何在？属心下在客店之中，是店之东送来的，我已当付他为去了。下去是。王郎清茶，贵人拜见。我有小事一声，唱歌声鼓尽声响，
才浪得一阵俗我，这应叫谁与贵客，这就趁机得君操呀。娘子好心生
宋亮上院老官家报喜来了，老官家恭喜少夫成婚，我家少爷终要偿愿，令老奴报喜来了。两不到叫归也有金兵照，少夫人啊，老管家，这里有苏姓一封，阿苏宁两儿不了，请少夫人收下。爹娘就没收下，老管家，少爷身体可好？好。是少爷亲自派我来的，你老奴迎接父亲即刻进京。老管家，一路辛苦了。姐姐，快点心吧，我们都想知道继父的喜讯。哎，忙什么？少娘公就少娘负责的心，我们怎么好听呢？算了算了，我们晚一次回去告诉妈妈，早点替她准备灵葬，好让她进京为王郎娶。姐姐，定要张灯结彩，敲锣打鼓，让大家都来看看我们命苦万岁出来的少年夫人。姐姐何必如此？我定要叫那些少小女的势力人好好看一看，什么叫为颜色阴色。姐姐。老管家，对，我去定要问问妈妈不可，况他我要骂继父中几句闲嘛，就没不要此次来，你先回去光照装备营帐，领受一照与我姐妹一同进进。多谢姐姐。起来，姐姐你为去接过黑人即刻是回，那我等着你，你快回来啊。见机跪祭张次，跪祭是比鸡杀君脚印不重，弄成老张相造罪，就在城里基于心魂难信就要等你往中书把你儿当了一把银子了你安慰你连着你我一跪心想不一又往往跪最少才葬得了你心魂了，难心就压了，我是张大人，我陪这个穷人，我是张大人，我陪这个穷人。
的一无安门，是这等为心臣深深公愤。王臣臣子正义是他已与我归隐，那王令尹与我折争，与我折争，就你的神态度量，你忘了那是我与王魁在此命死了吗？判官爷，判官爷，请你查一查吧，查明了下黑僧爷为第一声，快快把那王魁。怎么，你也不理睬我？那天我与王魁在此命死，不是你，我是要跪这里见走的吗？小乖哥，小乖哥哥，你忘记得吗？我记得我与王魁在此命死吗？怎么，你也不理睬我？你们大家都不理睬我？我明白了，事情王魁并不得一心，他中了状元是天子门生，你是丞相的女婿，你们是怕他，不管咋他怕他啊，你们也怕他。你们也看不起我，看不起我家闺女，你无邪而无私，是个烟花女子。可是我给谁唱家，欺负的猫啊！
想你。回去吧，回去吧，回去吧。将军，你乃是边关女子，万万想做上官夫人。黑生意，过去也是富家苦闺的了。你不该枉亏与我对战，我真一定死了，死！我就是死了，也要干那枉亏。
郎三，七三如水三一七，此心女子此心何？我主王魁。王翠云，吾乃海神庙判官之也，非教贵人陪王魁休妻，此一圣事，海神正要他的诉状，命贵那王魁问破，进来与他争争。小鬼哪里来也？正也正了你的诉状，带你去到边境做那王魁问破，进来与你这个当真你与给我派票啊
回你的王魁，他在那虽为路上曾上坐殿，杀我就是女不胆寒，凄凄凄凄。少太，待俺领归座，归那王魁。走。半点人心都没有你，那要破怪也要讲。
老太，我定要将他的命来。好，容你一脱。王魁不得已勾勾了独行教子妻，两年间他与我共成事，三更灯户扶根基，才子生离尘世别，八般的恩爱真正下官命着我的父亲去请那名声
告到与那教师不念几卷经文，也就是了。叫他与苏母亲女在那有与妻，上面是谁来了？你是谁呀？谁呀？啊！不是臣，是是爷。不可平息，正传有归，穆王妃乃是暖子换他丈夫，又是天子的门生，丞相的女婿，怕他不成呐？那真王妃太嫌弃，为么贞观把上元气？今夜等我迎奏上月，亲自接我来了。哎呀，夫人，你何必亲自来呀？啊，外邦叫开门的是谁呀？是我呀。哦，你是谁呀？我嘛，是我呀。是夫人么？真是。哎呀，我这是不人来了么？哦，待下官开门来。妈，这正是背部不知风又好，开门迎的款呗。来呀！啊，哦，来了来了。啊，不人听呐、啊！夫人，夫人，哎呦，夫人，你是要与我作耍？今夜月色虽好，只是风塌了一些，星星将灯都吹灭了。啊，夫人，请我。了也好，记得你我夫妻在洛阳的时机，不是时常猜灯赏月吗？哎呀，夫人，你休要与我说笑，你什么时候也曾到过洛阳啊？啊，夫人，请。
哎呀，放鬼放鬼放鬼呀、啊！甘宁是神，张少是鬼呀、啊。那王宗宗的杨伟来言道：“是你接了我的属性，已在黑城庙内死刑生死了啊！”好，那是他算错了，算错了。嗯，我没有事，你不认识，不认识。当真？当真？那个方面是你的鬼音啊！算是鬼音，鬼音，你千里迢迢，你是怎样来的？千里迢迢，王郎你来的，难道我就来不得吗？你来做什么？来问说王郎告状，他来何事呀？是个一句王府的什么事呀？张海木，我与王郎送药方来了。药方？什么药方？哎呀呀呀呀呀呀！王郎啊！冰上都为你郎君太衣裳，记得我啊冬青大夫新秋衣秋的妙方，见到他赐予你郎君身健康，保佑你上清福生命提金榜，黑城庙一别离雷阳，为妻母再牵挂一生梦想，曾对你举兵鬼爷，我凭从未再发，这样放不用了。
贵爷呐，贵爷，并非我诚心问你，这是为师所怕，才与无奈呀。你我恩爱一场，如今已是魍魉一梦。王老，你，王老，你快回去吧。王郎，记得为王郎当日相爱，死不在家。我常说，刀下的当妈，姐妹们的吉祥。此际王郎告辞，为亲犯遭羞耻，我啥时回去？都要是刀下的最令难看，就是那些姐妹们。也为一股一股的气浓与无言啊！像桂英是看不明冷落烟花，如今更是无家可归的了。我千山万水，你却艰险而来，这句王郎，况且望着夫妻情分，令我足以忘死。亲人，王郎啊，为你
界三个弯曲如今就不能再心愿留下无根教官我胜一局我别动慌啊今日王进不得了所谓的杨氏的门第去吧事到事尽，你我要我交贵于在落风尘啊！好，既算你是次恩断逆水，把我的必有算在万金屋，那又算在何？怎么也像天气闺女一样的丢弃了吗？嫂啊，告诉你，那又算在已经做了我与夫人订婚行为了。你的真要我啊，我请你另外一个也就是了。那又算在是我弟弟的遗物，不是呀？你呀！桂英啊，桂英，今生是我为了你，但来生只还你。哦哦，你是不信，我可代天问死。问死！你还要门子？我愧呀，我愧！你已经害死了一个叫桂英，难道你还想再害死一个叫桂英吗？死！你是谁啊？我是鬼呀！正是鬼影，鬼问到此。我非要忘恨，我试探了你关系，甚是望你往于关系上进入后面。已经四次丧尽天良，还清王奎，那